Alright guys， 欢迎回来 Rock 频道，好久不见。那最近收到的东西比较多，杂七杂八的，也没有什么特别成体系的主题，所以就囤在一起做个合集，放在一起开箱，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虽然说很多东西呢都是品牌的秋季新品啊，或者说是一些新发售的产品，但是鉴于现在的气候，大家也都知道，我觉得能穿上这些单品的时候起码还要再往后推至少一个月吧，所以其实没有太多能给大家提供上身示范的场景，有点像是我的开箱第一印象。那如果我有后续再继续使用的新体验呢，我后续再分享啊。所以说今天的影片就是很简单的开箱看一眼。 OK， 那么还是阶段性的总结汇报一下，最近收到的东西有一个是让我又爱又恨的，就是订了10个月才拿到的 MacBook Pro14寸的 ME Max， 就是真的是让我好等。那我订这个本子是去年10月份左右，我自己原先用的旧本子呢是这一台15年款式的 MacBook Pro， 就是非常旧款的，它有比较经典的像这些卡槽接口 HDMI， 然后10C的 MagSafe 充电口及这个会亮灯的苹果 logo， 这也是我很喜欢它的一点啊。在这之后出的 MacBook 开始采用 Touch Bar， 然后取消了超级多的接口，变得稀奇古怪。讲真，我是在这期间没有产生过任何一次要更新的想法，就我挺讨厌 Touch Bar 的，然后我也不喜欢电脑上没有卡槽还要我自己去再用其他的转接口去转接，我就觉得特别不 pro 吧，是没有用过也没有购买过任何一代没有卡槽的有 touch bar 的型号。那么直到新入手的这一台呢，所有的卡槽啊，然后接口啊， MagSafe 啊，包括 touch bar 也取消了，跟我之前用的差别不是很大。这次就选小了一个尺寸啊，之前用的15寸我觉得太大了，有些我自己常用的比如说单日包，它只能容纳到13、14寸的电脑仓，15寸放不进去。如果要把它放进去的话，换一个更大的包。但其实除了电脑、相机一点零碎的物品之外呢，那么大的包，有1/3的空间都浪费掉，所以我觉得也不是很舒服。思来想去，就觉得还是买一个小一点的更适合出门用，感觉机动性会高一些吧。过了差不多快1年的时间，就完全被磨平掉这个兴奋感了。我也不想再去讨论这个笔记本的一些性能啊、一些参数啊什么的，没有什么意义。说不定下个月出新款了，就只是做一个简单的记录，是最近的一些心情。 OK， 那么接下来想要分享的一些东西呢，有服饰，有包款，然后有不同的鞋款，有新有旧。旧的那些是之前收到的，但没有来及分享，就一直放着，所以今天的内容其实也没有任何的付费合作，都没有，毕竟早就过了发售的时间了，也没有什么好带货的。 OK， 那我们就先从服装开始看巧了。其实也是早前我在动态啊，在各社交平台都已经分享过一次，发过照片的了。首先是来自 Gramsci 的22年秋冬新款，有一件长袖 T， 然后还有条长裤，简单带过一下。这件长 T 它有水洗的质感，全棉，面料比较薄，我觉得春秋穿都很舒服。夏天如果你是做空调房的话，其实应该问题也不大。然后背后有他们自己招牌裤款的型号满印，挺好玩的这个图案。它有那种注解，把他们自己家比较特色的一些设计点给它标出来。然后这件 T 呢，我记得也有好几个其他颜色，不同颜色的衣服对应的是不同颜色的印花，还挺用心的，我觉得。然后这条裤子是叫做 Gadget Pant， 型号名字到时候我会全部打在下面。除了有招牌的抽绳带之外，它的特点就是两侧这个比较大的口袋。这条裤子呢就只有两个口袋，所以如果你喜欢多口袋的裤子，可能它不是特别适合你。但是它的裤型我觉得很好，很舒服，整个裤子够简单，不用考虑太多的造型或者搭配的一些想法，比较基础，比较百搭，就可以直接穿上出门。侧面的口袋是从前贯穿到后的一个大开口，当然整个口袋的容积也很大了，一直延伸到大腿。右侧这边有一个织带，中间有缝合一下，这里可以挂一些钥匙啊，当做是裤畔的功能。因为 Gramsci 裤子大部分都没有做裤畔，它自己有腰带，所以就不需要给其他的腰带预留位置。那另外一边就没有，比较干净。就这样，很简单。有特点的就是这条裤子的版型，大家知道 Gramsci 的裤子它会有一个180度裆底，做一个拼贴和补强。那当然关于 Gramsci 的很多特色的一些设计细节和品牌呢，其实我早前有分享过一次，如果你还没有看过的话呢，强烈建议你去看一下，
那一期也是我比较满意的一期影片了。那这条裤子除了有拼接裆底之外呢，整个侧面也直接补了一整条面料下来，所以它这个裁片是可以说把裤子加肥了吧。那整个版型穿身是比较宽松的，然后上身的效果呢，这一身你都可以在画面上看到，我会贴出来。这里说一下，我的身高大概是174，体重63公斤，身上穿的全部都是亚洲的 L 码。其实我穿 M 码也 OK， 就刚好合适，但我想要穿 L 码的效果，我觉得会更适合他们这一身的风格表达。那么这是来自 Gramsci 的两件单品。 OK， 那再过来一件衣服是来自 Babe 跟 Monkey47 一个金酒品牌的联名，他给了张卡片，挺有意思的。他们这次联名可以说是猿人跟猴子相遇吧。那我收到的这件卫衣是一件满印的卫衣，在被自己的那种猿人头迷彩的底色上呢，做了很多热带丛林加上猴子的一些图案。整件衣服是蛮用心的，我觉得面料一如既往的 Bape 那种厚实感，然后版型也比较肥。比较细心的一点就是衣服上很多拼接的位置呢，他们都特意去努力的把图案给对齐了，不管是帽子拼接，还是领口位置，还是这种口袋的位置，都尽量去做到对色。因为这是印刷之后再去做的对色，就这样的工艺呢，会使得面料的损耗比较大，所以这件衣服也是挺舍本的了，我觉得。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有很多只不同形态的猴子，都是有一点 old money 的感觉。当然这衣服确实也不是现在的天气能穿得上的，所以我只是简单在室内拍了一张上身图，我觉得效果还挺好看的。OK， 那么再过来呢，介绍两个包款。估计刚刚你们看到 Gramsci 上身的那套 look， 应该也发现了我身上背的包。那款包呢，就来自老鼠家的这一款 Goat 邮差包。这个颜值你会给它打几分呢？他们管这个颜色叫做400绿，但是它看起来，我觉得不管是我在肉眼看，还是我在屏幕上看，就怎么调色都好，我其实没有很 get 到太多绿色的元素啊。But anyway， 它就是他们的一个叫法吧。整个包设计语言还是依旧很老鼠的，这种不规则裁片、三角形的反光板，然后这种回收环保的面料，加上比较简单但是很有他们家特色这些物理所指的钩具啊、扣件啊等等，整个包的味道我觉得还挺够的。就它可以直接把14寸这台笔记本放进去，然后可以再放一台相机，现在拍这一台，然后再放一些其他的周边的用品，整个容积我觉得还是挺够用的，至少日常通勤来讲。那么它主打的感觉还是说是喜欢户外但主要在城市中使用的人群，就是有户外风格的都市通勤包，可以这样理解吧。因为它有3点背负，所以它可以作为骑行目的来使用啊。但有一点，就我觉得是不是可以稍微改进一下，就它不能换肩膀背，是我不太习惯，因为我习惯是背左肩跨右边，然后3点背负是从下面这样拉过来，但它是正好反过来。虽然说它的肩带没有分左右，吊点的位置是对称的，但是辅助带就不能换边，它只能在这一边，另一边没有任何挂点可以去把这个袋子换过来，那所以就只能是背右肩跨到左边来。我背起来有一点别扭，感觉就不顺手，当然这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不过这款包它整个的拉链呢是做了不对称设计，在左边的这边开始一直拉到右侧是可以拉到底，就它有一个90度的开口，一个转折开口。这样的开口我觉得好处就是可以选择有些东西只拉开侧面就直接这样拿，然后有些东西比较大呢就可以整个拉开，使用上会更加灵活吧。但它用的拉链不是防水拉链，所以这个让我有点迷惑。它面料是防水的，它面料当然还是一如既往的老鼠的环保面料了，用了40%的尼龙加60%的回收纤维，一半是使用前一半是使用后，但都是回收的。然后这个包呢比较好的，它除了面料比较特别，还做了内部的内衬。我之前分享过的一些包就没有内衬，直接是单层的面料，里面的风格也挺好的。这有个很大的网兜，你可以放些零碎或者放个水壶都可以，旁边就是一个拉链袋，差不多是一样的大小，两边你可以放一些重要物品。反过来这边是电脑仓，这电脑仓呢是没有接触底的，所以你可以比较放心的把你的电脑直接塞进去。这边还有几个橡筋带给你捆一些小东西，笔啊什么的。前面这个位置是蛮有特点的一个设计，它是一个扩容仓，比较简便的一个大开口，就是一个橡筋加挂钩的锁止方式，掀开之后里面是可以扩容。具体的极限扩容到多大呢，我还没试出来，因为我确实没那么多东西装，但是它这个还是挺可观的。有一个折叠风琴式的口袋设计，然后里面还做了简单的两区分隔加一个大开口，所以一些不太重要的零碎，比如说纸巾啊或者是一些口罩什么的，就可以放在这里，这我自己的使用方式了。然后它的肩带这边还做了这种3点的补强，包括一个
压缩调节，就可以让它更贴身背负的时候。当然还取决于你自己背的东西是多还是少了。不过我还是那句老话，比较建议各位使用单肩包款的时候不要装太重的东西，对身体不太好。顺带看一下他们家的盒子，还挺好玩的，有一句非常霸气的他们的 slogan， 如果你用不上就不要买。我觉得还是比较少品牌有底气说这样的话吧。 OK， 那么这是老鼠这个包。那接下来一个包呢，也是箱包界的老牌新秀类集团旗下的 Tumi。 这个包我也是收到了有一段时间了，简单使用了一下，因为还是天气比较热，不是很想用这么大的包，天天觉得还挺不错的，毕竟是老牌，就是设计的很周到很周全。这包是属于他们的 Alpha Bravo 系列，这整个系列颜值还不错的，其他几个款式我贴在画面上。那我这一款呢是一个抽绳的设计，那这款包还是挺舍本挺敢用料的，一贯的这种老箱包品牌必须坚持的一些小细节。大身呢全部都是格纹抗撕裂尼龙，现在是空包的状态，不是很塌。然后正面的位置这里有一个磁吸口袋，还挺深的，可以放我一只手进去。这个位置有个小名牌，如果你是在官网订购的话，可以把你的名字订上去。下面一整个是拉链口袋，然后这一面呢全都是比较粗的耐磨尼龙，包括底面也是，然后各种小的一些辅料，比如说拉链、扣子，然后一些背带底下的扣环等等，都是非常结实非常耐用质量非常好的辅料。好玩的一点就在于它是一个束口包，它是抽绳束紧搭个扣子，这扣子打开之后呢就可以把包整个打开了。但是这个抽绳同时也是这一整个包的肩带，对，它是个双肩包，它的肩带就是这两根绳子，所以我不建议各位用它装太重的东西。虽然说它既然能支持到放15寸16寸笔记本的电脑进去，但是放进去之后你背起来其实挺辛苦的，因为这两根肩带太细了。它比较理想的使用环境是商务差旅，你有一个行李箱的前提下，它可以放在行李箱上，老牌都会有的一个固定带。这样的话我觉得这个包是比较适合它的使用场景。他们还有这种行李牌，就是非常 old school 的这种老牌的坚持。这个拉链口袋打开里面还有一个名牌，是支持到他们的这一个巡回的系统，它有一个专属的条形码和二维码，就比较方便你的包丢了之后能找回，当然前提是真的有人找到并且去扫这个码。内部除了一个电脑仓就没有太多别的风格，整个包设计也比较简单，然后里面是这种有蜂窝纹的填充棉，就是一些设计上的小细节呢，这种老牌还是考虑的十分周到。好，那么接下来呢都是一些鞋款了。我现在看的就是这一款 Vans Vault 跟澳洲一个品牌叫做 Perks and Mini， 我就简称叫 PAM 了。一双 Slip On 鞋盒挺可爱的，小花花。那么鞋子本身就是这样子了，不知道你会给这个颜值打几分。他们整个联名的主题还挺可爱的，以一个小蜜蜂在花丛穿梭的视角去演绎他们这一次的合作主题。这双鞋跟以往的合作不太一样，它的面料是比较多工艺的，不像之前很多都是简单的印花图案。那么这一次用了比较密的这种针脚去做刺绣，紫色的花花中间是一个眼睛的图案，然后两只脚还是不一样的。鞋面上紫色的位置是刺绣，那么黑色这种不规则格纹的位置呢是细密的植绒，不太确定你的画面能不能看出来，因为植绒它比较吸光，然后拍不出它的这种绒面质感，肉眼看比较看得清。它这个小植绒植的还是蛮不错的，植绒长度又刚刚好，跟刺绣能做到齐平，整双鞋的质感呢看起来不管是远看还是近看都比较有细节，比较耐看，包括后跟也是。我觉得这个图案应该还是有考究过的吧，因为这么小的位置正好要把它这一个植绒的格纹跟一个刺绣的花放上来。那么鞋底也有棕色的图案，我是觉得还挺可爱的了，包括鞋垫里面也是大概就是这个样子了。这双鞋在8月27号会发。那么鞋本身其实就是一双 Bolt 系列的 Slip On， 上脚效果也其实就是个 Slip On 的样子，我们就简单的带过一下，不详细讲太多了。那再过来呢是 Saucony 的一双 Cross 90， 鞋盒长这样，星座感觉。那么他们的主题呢是七夕，所以看得出来这里是牛郎星和织女星的两个星座啊。那鞋子本身就是这样子的啦，这个颜值你会要打几分？我还挺喜欢的。我不记得我之前有没有分享过 OG 版的 Cross 90这双鞋了，我记得图片是有发过，但是影片我忘了。Cross 90这双鞋呢本来是Saucony90年代的一双中训鞋，然后他们把它做了一些现代化轻量化的改良之后呢重新推出了。这个蓝橙配色是这双鞋的 OG 配色，那么当时这个配色一起发的还有其他几个更加纯色一点的配色，
全白，然后带一点点绿，带一点点红，整双鞋质感还挺 vibe 的，有一些旧化的味道，并且它做了适应现代化的这种轻量化改良呢，整个中底就变得没有那么硬了，变成了半薄的，就是现在看到橙色蓝色位置呢是一种耐磨橡胶，然后中间米色这些位置就比较软比较 Q 弹的这种泡棉。来到七七的配色呢也是一样，只是颜色变得更加的干净更加简洁了，整个鞋面都是这种灰蓝质感的粉毛皮，然后整个大底就是这种米黄色的做旧效果，我穿过没有擦得很干净。那整双鞋的质感呢，我觉得挺适合秋冬季节的，全部都是粉毛皮的话自然而然有种秋冬感。那么七夕这个主题它体现在哪里呢？首先就是前面这一个鞋带扣的位置，两只脚一边是牛郎一边是织女，然后包括后跟，后跟的位置呢也是写了牛郎星和织女星的名字以及星座的图案，并且这边还写了一个 16.4 光年，就还挺多细节的。然后这一块后跟补墙是做了星空泼墨效果的感觉啊，包括鞋舌的这一个支脉图案也是一个星空效果。然后鞋盒里面呢还有两个小配件，一个就是鞋身同色的鞋带，原装是这种米白色吧，多给了一副灰蓝色的，不过我觉得用米色鞋带会更加好看这双鞋，但是有点想吐槽，就它的鞋带是这种扁鞋带，并且太薄了，绑起来它会有点卷曲，看起来质感会稍微逊了一些，如果后续能提升一下鞋带的厚度，可能这双鞋质感会更好啊。还有一个小绒带，里面是两个链条，按官网的说法是这两个链条可以拿出来，然后把鞋带上的鞋带扣两只脚各拆下来，就变成情侣手链，然后一个人带牛郎一个带织女，就想法挺好的，但是我应该不会这样做了。 OK， 那么这双鞋除了我上脚的效果贴到画面上，我也把女生上脚效果贴到画面上，就大家自己参考一下看看，我觉得还挺适合情侣在这个秋冬搭配穿的。 OK， 那么就是 Saucony 的这一双 Cross 90七夕，再过来一双呢也是早就发售完的鞋，然后我现在才有空分享，就是这一双 ASICS 和 COS 联名的这一个 Spotlight Low。 那么这双鞋他们当时搞了个活动，全国制霸的一个篮球赛接球赛的活动吧。那鞋子本身长这个样子，蓝橙配色，他们主打的是一个海洋主题，除了鞋款，他们当时还做了一个公仔，是潜水员公仔，也是为了呼应这个主题。那么鞋子呢就是 ASICS 自己那个 Spotlight Low 的鞋款，在这基础上呢，他们用这种比较轻的蓝色加上很亮的橙色做点缀，中间还有一些银色皮革的这位置，这个位置据他们说呢是可以用砂纸擦除来做一个做旧效果，但我还没有这么做。这鞋呢也是算有一些小改良吧，针对于现在这个时代穿的话，上脚的脚感还挺好的，然后鞋后跟有这一个多方联名的 logo。 OK， 那么就简单看一下 ASICS 和 COS 的这一双 Spotlight Low。OK， 那么再来一双呢，是来自 FILA 的 Icon 系列。那么这个系列算是 FILA 的高端系列吧。然后这双鞋的鞋款就叫做 KM， 鞋盒长这样子，我觉得还挺有质感的。但是我收到之后呢，没有太多机会穿。因为这双鞋呢也是那种用料非常舍本非常重，然后这个季节不太穿得了，会很热，鞋大概就这样。颜值你会给它打几分？或者说你看到它的第一眼你会想到什么？讲真，它很难逃掉这一类风格的开创者的影子吧。但设计风格上不说呢，这双鞋本身不管是用料，不管是做工，不管是脚感都好，其实它还挺对得起这个价格的。整个鞋身粗略看大概有五六种不同的材质，非常细密的针脚，非常整齐的缝线，然后没有任何一点溢胶，整个脚穿上去脚感包裹感都特别好，还用了他们自家这个回弹棉，我觉得整双鞋脚感挺优秀的。然后结合这双鞋的售价1000多一点出头，我觉得真的是 OK 没有问题，前提就是你能接受了它这个设计语言的表达。这个系列算是 FILA 自己的高端线，他们整个设计的开发都是在意大利完成的，我觉得还是有挺多小心思的，像鞋后跟这个几层鞋领的设计，然后里面针对于脚踝的包裹还特意做了非常厚的甜棉，鞋舌也是这种双层设计，并且采用了很多不同的材质啊。整个鞋楦的形状很欧洲的老派的那种时尚运动鞋，很修长，整个鞋轮廓感也算比较先锋的感觉，然后加上一些大块拼贴半透明的材质啊，包括中间中层底的这个底下还是镂空的，所以这个鞋还是一如既往的好穿的厚底鞋，这是我对它的一个简单的定义吧。OK， 那么最后一双是来自国内的运动品牌匹克的一双 3D 打印鞋，鞋盒是这样子，
这个鞋盒真的巨大，盒子寄过来的时候已经有一边摔烂了，所以我觉得我们是不是可以考虑不要用这么大的鞋盒，不是很好运输，也不太好收纳。鞋盒打开呢，鞋子并没有填满整个鞋盒的空间，有大概三分一的位置是空白的，希望他们稍微修改一下。那么鞋子本身呢是这样子的，在这里提醒一下各位，如果你有密集恐惧症的话，你可以跳到前面的时间，这双鞋的鞋底有一些令人不太舒适的设计感。鞋的颜值是这样，我给它颜值打几分呢，这个鞋的鞋底是通底 3D 打印，然后鞋面是这种一体针织的弹力鞋面，加了一个有夜光图案的等高线效果的塑胶膜，总之就是它的设计语言表达吧。这个夜光效果还挺好看的，当然我自己比较喜欢的状态是这双鞋把这一个夜光层给移除，直接就是裸的 3D 飞织鞋面加上一个打印鞋底，我觉得这个效果其实就很干净很漂亮，然后整双鞋高级感也足够。不过不太习惯的是整个 3D 打印的鞋底重量真的挺重的，然后针织鞋面呢又特别轻，所以导致这双鞋有一个不倒翁的感觉，重量上当然视觉上看就还好，不太习惯的是它的宽度。整双鞋鞋面的包裹感受还是挺舒服挺好的，然后鞋垫发泡棉材质脚感不错，不过这个 3D 打印的鞋底嘛，就我觉得脚感就普通，它没有特别强的回弹缓震感，当然落地还是蛮稳的啦。防滑性我没有试到，因为我没有出室外，这个鞋底我不是很敢出去踩，你知道这个样子就不用想知道它很容易脏了。我其实有一个想法，就是能不能把夜光层这一层的设计语言，这种等高线的语言给它融合到这个鞋底的打印纹路里去，而不要用这种蜂窝点点状来去做这个鞋底的支撑，我感觉可能会更好看，当然只是一个想法，实际上能不能实施得到这个不是我说了算，那么只是一个简单的我个人对于这双鞋开箱的第一印象，也欢迎各位有什么其他想法可以评论区或者弹幕的留言讨论。 OK， 那么这大概就是我今天想跟各位分享的一些简单的东西了，杂七杂八什么都有，应该也能满足不同人的一些需求了吧。天气炎热，很多东西不一定是现在天气能用得到，但季节的变化呢谁也说不准，说不定很快就能穿得上了，所以各位其实感兴趣的话呢就当是提前做个功课好了，如果能给各位的一些选购提供到帮助就再好不过了。那如果你觉得这期内容还不错的话，希望你给我一键三连，如果你还没有关注我，记得点一下订阅了。那我是龙，再见。